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爱玩玩具的童爸爸。今天我们赶紧把这两个密钥给撤了吧，放在这里已经1、2个月了。一个是来自暴雪出品《魔兽世界》里面矮人族的宠物北极熊，还有一个被武松揍过的老虎。打开以后，里面是标准的机械骨架图案，也没有什么好说的，我们就直接来听音效吧。接下来模仿霍人，完成变身和必杀。这个形态下，它的手板心就可以喷火了，必杀。然后是信用卡必杀，我们就借这只大熊吧。OK， 接下来有请我们的冰冻极熊密钥。不知道为什么听到这个音乐，总有一种回到铁如堡的感觉。刚才烈焰老虎刷了你的信用卡，还是要还的。OK， 2个密钥与01驱动器的联动就展示完毕了。我个人认为这个老虎的音效没有这个熊的好听，不知道你们会更喜欢哪个？以后我再和其他的驱动器进行联动。好了，下期再见。